有了过去 SARS 的惨痛经验，碰到了 H1N1，在香港现在也是非常的紧张。最近香港出现了一位所谓的火车大叔，他是在火车上用广东话跟国语大肆的叫骂，这为什么会骂得这么生气呢？原来是他旁边疑似是来自于大陆的乘客咳嗽的时候没有把嘴巴给遮起来。你不要命，我们全车人都要命。什么事情让这位大叔这么生气？原来他坐在香港的一列火车上，身旁这对母子小孩子咳嗽没有捂嘴巴，在流感的阴影之下，让大叔气得破口大骂。老母都唔都算係偷笑啦！一路臭閪柒頭皮，你教下個仔啊！成車人都會俾你染上咳嗽。再難聽的話都罵出來了，這對母子還是不為所動。大叔簡直氣炸了，提高分貝繼續狂罵。翻鄉下啦，冇落嚟香港，翻鄉下啦，你咁樣咳。破口大罵了3分鐘，小孩不小心碰到了這位火車大叔，他的反應更激烈。喂，你幹乜打人啊？你幹乜打人啊？好啦，他打我啊！乜打人啊？我開我。這對母子最後嚇得趕緊下車，而火車大叔在一旁的乘客勸導之後，仍繼續開罵。一場 H1N1 風暴似乎讓不少香港民眾成了驚弓之鳥。中天新聞高以玲綜合報道。